别让我再碰见你，再碰见你。大嫂嫂，你喊什么？大师兄说了，以后见着清欢姑娘就得叫嫂嫂。你，林月姑娘，白泽这人性子直，说话冲，你别往心里去。那个，如果你们不想送饭的话，我可以替你们去的。我们门内之事，你一个外人，少掺和。哎，你刚才不是说替我送饭吗？去吧。师姐，这是干什么？闭嘴。愣着干什么？去啊！现在吗？废话，赶紧去。哦。师傅，师傅不好了！师傅不好了！清欢姑娘触动了天牢里的青云伞机关。天牢乃门中禁地，她是怎么进去的？我也不知道。爹，那个清欢偷了我的玉佩，私闯禁地。师傅，师姐，师兄，白泽，你要干什么？救人！师兄，这是我青云派禁地，你怎能破门而入呢？你是不是疯了？那个清欢私闯禁地，他分明就是图谋不轨，他肯定……他不会。白泽，你要想清楚了，擅闯禁地机关重重，稍有不慎，便会伤及经脉。弟子不悔。秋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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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样？秋欢，秋欢，你醒醒，别吓我！可以对天发誓，当时我就在师姐身边，我所说的一切，都是我亲眼所见。事到如今，你还不承认？明月，你还要我怎么说你？爹，我没有，我不过是看他私闯禁地，想把他赶下山去，
谁知道他会碰到青云伞的机关？你师傅，清欢是因为师妹中的毒，求师傅赐解药救清欢一命。他中毒之事因林月而起，为师本应拿出解药救他，但是本门祖训，青云伞解药不传外人，所以这药为师不能给。师傅，别说了，为师心意已决。师傅，弟子还有一事相求。弟子白泽要娶清欢为妻，求师傅成全。什么？弟子娶了清欢，清欢便是青云派的一份子，便有资格服用解药。你，求师傅成全！荒唐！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当真要违背师命，娶那个女人为妻？是。你若铁了心要娶她，掌门之位便就此与你无缘，你可别后悔。弟子不会。金色的线辗转思念，化作萤火的残念，划过桑田，直到那轮回的终点。愿为花落间似水流年，却为此生相约。解不开的是青山千劫，不愿泪别执迷不悟。来世只若初见，只愿再见面你我再续前缘，只愿再见面你我再续前缘。清欢，清欢。白泽哥哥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没事了，没事了。你受伤了？没有，我只是太开心了。你身上的伤，是因为我吗？当然不是了，别想太多了。你知道吗？师父同意我们成婚了，我们马上就要成婚了。白泽哥哥，你为什么对清欢这么好？傻瓜，因为我爱你啊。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我的妻子。这个世界上，我是最应该对你好的人。